Win Reality 是一款在 Oculus Quest 上运行，针对棒球和垒球击球员的 VR 训练产品，名字取得实在很有巧思。目前超过20个 MLB 组织和100个大学棒垒球项目正在使用 Win Reality， 使它成为 VR 培训市场的领导者。它参考现实比赛的大数据，以获得最真实的体验，并提供6种不同的练习。去年Win Reality 与 Dynametics 合作，研发出球棒传感器。如此一来，不但能精准针对球路进行训练，连挥棒都能感受到力量的反馈，超酷的。该公司自己内部研究报告有称，使用 Win Reality 击球员平均上垒率提高了 12.5%， 使用该产品的球队进攻效率提高了 18.5%。讲白话文就是大约每次比赛都多了一次上垒。科技真的可以让人有效率的进步呢。